好来乡亲啊，这个台湾剧《俗女养成记》，伫个金钟奖连摕3项的大奖。这出剧第2季，伫个台南的后壁区正式来开镜咯。台南市长王伟特特别送成功马铃薯片，预祝收视开红盘。 影集《熟女养成记》第2季开镜拜拜，《俗女养成记》第2季要开始拍片，华视总经理曾宏嘉、导演陈中伦、严艺文带演员出席开镜仪式。市长王伟特特别送成功马铃薯片，预祝收视率中红。他在金钟奖里面得到3项大奖，那获得了全国不管是专业的评审或是收视大众的肯定。因此呢，我们台南市也感到非常荣幸。 《淑女养成记》是要结合在地的一个风情，我们要走向国际，所以我们希望《淑女养成记》开始台剧大爆发，对不对？戏迷上期待是第2季剧情的发展，认为导演讲会有惊喜。剧情方面的话，是以大家庭的为主，它是作为主线，这是跟上一季不一样的地方。 戏迷有真悬的期待，《俗女》第2季是原版的人马演出第1季，佫伫金钟奖摕到迷你剧集奖、迷你剧集电视电影女配角奖、戏剧类节目的剪辑奖。真的会有就是第2季的压力，对，然后希望还是蛮成功。第2季的故事将为陈嘉玲的新厝开始，会出现新款的新角色，森林 CP 后续的感情是安怎发展的？这拢互戏迷真期待。